边。早安，今天是第二天，也就是我们要回去啦。现在要去找船，它有那个 canoe 可以在那边的湖上，你给他们看一下。在那边的湖上可以划船，然后可是我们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在划，没有看到任何一艘船，所以我们要去看一下。有没有很美啊？遍都是我们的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哦，找到一个人了，在这儿。在拆圣诞树了，还有昨天那些灯都要拆掉了，是等明年喽。我们现在在他的 gift shop， 然后昨天在饭店里面很好闻的洗澡的那些就在这里，我们要买一些给我们的朋友，是 lavender mint 的味道。因为今天是礼拜一，我们现在在荒郊野外，没有任何人，服务人员也没有。找到船了，耶、yeah ！消毒 vest， 好，这我们要自己弄哎、欸，要怎么滑、啊？天哪，两个没有滑过船的人，还要把船弄到水里面去。我要怎么上船呢？都可以。谁要先下去啊？哦，还是一起撞一起滑下去。好，好可怕哦！我真的有点怕，说实在。不会，还是这么浅。好好好，你怎么知道很浅？这个只是这里岸上很浅。先坐。好。好，一好。一二三，啊！耶！再次一二三，好，再次一二三，哇！好恐怖，离开了。你把那个插到水里面看一下多深，可是插不进去了。哦，好，现在大概半个人那么深。哇！耶！都可以，那我跟着你滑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不用滑。好，那我不滑、哦，我把桨放在车上可以吗？车上，船上。耶、yeah ，好。
Let's go, baby, let's go. Franco, okay. Let's go, Franco, let's go. Let's go, Franco, let's go. 我人生第一次划船耶，感想是什么 BB？ 我也是很紧张，其实很深，很深哦。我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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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插不到底吧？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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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可怕，好可怕！所以才要给你 life vest 啊。刚刚 Eric 还说那个应该脚都碰得到底，然后我说那他为什么要给 life vest？ 然后 Eric 说那是给小朋友的。认真滑哦，不要让我们跌倒。漂亮哎，超美的。不要站起来拍，站起来拍翻船。站起来拍，就是我们刚刚试着要走上船，然后都已经就是很晃，那个船非常晃，而且刚刚还是在岸边的时候，所以就感觉，假如说站起来的话，真的是非常有可能会翻船。哦，我们刚刚的船在右边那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哇，那我们已经转了一个弯了。哇，那个水面好漂亮哦！哇，听你这个水声，然后看着旁边的风景，好疗愈哦。靠岸喽，好厉害哦！都是他在滑，我的脚在这。要自己弄，没有工作人员，但是好好玩哦。我要下了吗？好，感谢 BB， 哇，好。安全。我们现在在走去看动物的路上，现在几乎是没有人。那边有一个马厩，这是马厩吧？羊妹妹，这不是羊啊？那是什么？驴子吗？哦，驴，烂驴。还活着吗？哎，那只活着在睡觉。哎，驴，好 Q 哦！不会被攻击。好 Q 哦，好像 Franco。Hello. Hey, bud. Boy. Hey. So Franco. Hey, bud. Meh. 要摸它吗？好 cute， 我不要摸。加一加球。啊，好 cute， 好 cute， 好 cute， 好 cute。你拍会帮我拍吗？好 cute， 好 cute， 他拿走了。他咬的声音好大哦。对啊，好磨牙的。他想快听到。哇，他眼球好恶哦。你说穿不穿？他可怕的。Why? No? Not this one. When I am here with you now. Say hi. Hello, baby. Let me.Get a closer look. 哇，眼睛好美哦，还有眼睫毛哎，你好漂亮。You're so beautiful. You're so beautiful, baby. Look at you. Hey. 好大哦，他的鼻子也好大，眼睛也好大，眼睛也好大。哇，好，给他一个草。会咬到我要不会的，不会的。眼睛好大，那只羊，那只羊爬过来了，怎么会要喂药？你好，嗨吧，你好，嗨，我们两个，嗨吧，嗨，好可爱哦，它站起来像狗狗哦，好像狗狗，而且它有那个角哎，菱角，它是山羊啊，它不是绵羊。山羊它有脚啊！把眼睛拍它大便，赶快拍它大便！开心吗？
那哪里大便？后面 donkey 的大便。哦，大便，刚提大便了，偷亲一下。Donkey， hi baby， hi， love you， too， 又是停，驾，要说驾，它就会跑，驾。但是我们家 Franco 比较乖。Franco 会捡一些我们戴眼镜，一些没戴眼镜。心点点跳起了，就你知道是什么歌吗？《还珠格格》他们在里面唱的歌。有些活动，看这边可以射箭的地方。回家，这里真的很棒很棒，放到一个假，而重点是离我们家开车只有50分钟，就可以度到一个这么棒这么棒的假，而且又没有人。有一个好多，这是牛吗？牛在吃草，好酷哦，好多。谢谢谢谢你们了，谢谢，辛苦了。